给我拿点钱，我朋友今天过生日，我安排。每次你朋友过生日都是你安排，什么朋友啊？搞这么大排场。我的事你少问，拿钱就行。你是我妹妹，你的事我还不能问了。今天你说不明白，一分钱没有啊！我不是开银行的。老四啊，你真行！我是你哥。敢跟我这么说话？吴楠，哎，去跟着他点，跟着他点。你要出什么事了？好。出来喝酒。出来喝酒。对。出来喝酒。兰姐，不开心呐？兰姐啊，咱们出来玩，别想那些不开心的事儿。就是喝酒。哎呀，喝酒不得满上吗？来，我干了。嗯，兰姐啊。好酒量啊，来，马上。四哥，桌上两男一女，怕是要灌酒。把位置给我，你家盯着，我马上到。好，我叫他兄哥。来不及了，再过去。今天咱们就不醉不归，谁不喝多都不能走。好啊，来来。
呀。吃你给我包的饺子，走，咱回家。